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陈医师，从事骨科工作30多年来，我看过太多阿公阿妈因为膝盖痛而改变了整个生活。昨天又有一位奶奶来到我的诊间，她告诉我，医师，我现在连买菜都不敢去了，走没几步路，膝盖就痛得不得了。看着她眼中的无助，我的心真的很沉重。你知道吗？关节就像台北捷运的轨道，一旦卡住，整条路线都会受到影响。当膝盖开始痛，不只是走路困难，连带住整个人的精神状态都会变差。不能出门散步，不能跟朋友聊天，不能抱孙子，生活品质大大下降。在我这么多年的行医经验中，我发现很多人一痛就想到吃止痛药，但这只是治标不治本。我们的关节需要软骨和关节液来保持润滑，就像机器需要机油一样。随着年纪增长，这些机油越来越少，关节自然就会出现磨损和疼痛。但是我要告诉大家一个在临床上观察到的好消息，有4种我们台湾人从小吃到大的豆子，它们对关节保养的效果可能比很多昂贵的保健品还要好。这些豆子不但便宜，在传统市场、夜市、超市都买得到，而且如果你照我分享的方法正确食用，3个月后，很多人的膝盖状况都会有明显的改善。我在这个里要特别提醒大家，如果你没有听到最后，你很可能会错过一个小细节，而这个细节正是决定你膝盖能不能再健康走10年的关键。请别忘记订阅我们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能收到我们最新的健康建议。我想知道你是否正在观看这支影片。如果你觉得这个内容对你有帮助，请在留言区打数字1。如果没有帮助，请打数字0。让我先跟大家解释一下，为什么我们台湾的老人家特别容易膝盖痛。根据我们卫生署的统计，台湾70%的60岁以上长辈都有关节问题，这个数字真的很惊人。第一个原因是我们台湾人爱吃咸，从小吃酱瓜、咸鱼，到老了还是喜欢重口味，盐分太高会让身体发炎，关节当然也会跟着痛。第二个原因是我们这一代的老人家年轻时候都很辛苦，农夫要蹲在田里种菜，工厂工人要搬重物，家庭主妇要洗衣服、拖地板，膝盖用了几10年，当然会磨损。第3个原因是现在生活太方便了，有电梯就不爬楼梯，有摩托车就不走路，肌肉越来越没力，膝盖的负担就越来越重。但是最重要的一点，很多人不知道，我们的关节软骨需要特殊的营养素才能修复，就像房子需要水泥、钢筋一样，关节需要胶原蛋白、软骨素这些材料。如果我们只吃白饭、青菜、酶，有摄取足够的蛋白质和抗发炎的成分，关节当然会越来越痛。现在我要告诉大家一个秘密，4种豆胜过止痛药。这句话可能听起来很夸张，但是让我解释给你听。止痛药只能暂时止痛，就像在破洞的水管上贴胶带一样，治标不治本，而且长期吃止痛药对肾脏、肝脏都不好。我在诊间看到太多病人因为吃太多止痛药而伤害身体。但是豆子不一样，豆子里面有丰富的植物蛋白，可以帮助修复关节软骨，有抗发炎的成分，可以减少关节肿胀，还有矿物质，可以强化骨头。最重要的是，这4种豆子在台湾随处可见。红豆汤是我们从小喝到大的甜汤，豆浆是早餐店的基本款，毛豆是热炒店的下酒菜，黑豆饭是养生便当的新宠儿。我不是叫大家不要看医生，也不是说豆子可以取代药物。我要说的是，如果你能每天适量吃这4种豆子，配合适当的运动和医师的建议，你的关节状况可能会比单纯吃止痛药好很多。接下来让我一一介绍这4种神奇的豆子。
第一，种豆子是我们最熟悉的红豆，一碗红豆汤能帮你抗发炎。这句话绝对不是夸大。红豆里面含有丰富的多酚类化合物，特别是花青素和类黄酮，这些成分就像身体里的消防队员，专门扑灭发炎的火苗。当你的关节因为磨损而发炎时，这些天然的消防队员就会开始工作，减少红肿和疼痛。红豆还有很多膳食纤维，可以帮助身体排除毒素。很多人不知道，毒素累积在身体里面，也会加重关节的发炎反应。在我们台湾，红豆汤是最平民的养生食物，从夜市的路边摊到高级甜品店，到处都有卖红豆汤。但是要注意，市面上的红豆汤往往加太多糖，对身体不好。我建议大家自己在家煮红豆汤，买一包红豆回来，先泡水4个小时，然后用电锅煮烂，糖要少放，或者用黑糖、蜂蜜代替白糖。如果觉得太单调，可以加一些薏仁或者绿豆，效果会更好。每天喝1小碗红豆汤，最好是在下午3、4点的时候喝。这个时间点，身体的血糖比较稳定，不会因为糖分而造成太大的波动。坚持喝1个月，很多人会发现早上起床时关节没有那么僵硬了。第二，种豆子是黄豆，豆浆里的异黄酮就像天然荷尔蒙，保护骨质。这个说法是有科学根据的。黄豆含有大量的大豆异黄酮，这个种成分的结构很像女性荷尔蒙。随着年纪增长，特别是女性朋友更年期之后，荷尔蒙分泌减少，骨质会快速流失。大豆异黄酮可以部分取代荷尔蒙的功能，帮助维持骨密度。除了异黄酮，黄豆还有完整的氨基酸。我们的关节软骨主要由胶原蛋白组成，而胶原蛋白需要完整的氨基酸才能合成。很多老人家不爱吃肉，蛋白质摄取不足，关节软骨就会越来越薄。在台湾，豆浆是最方便的黄豆食品。早餐店的豆浆虽然方便，但是往往加太多糖。我建议大家选择无糖豆浆，或者在家自己打豆浆。用豆浆机很简单，前一晚把黄豆泡水，第二天早上放进豆浆机，加水打成豆浆，过滤后就可以喝了。如果觉得无糖豆浆太淡，可以加一点黑芝麻或者坚果一起打，味道会更香。每天早上喝1杯300毫升的无糖豆浆，可以取代一部分的牛奶，特别是对乳糖不耐症的朋友，豆浆是很好的蛋白质来源。记住，要选择非基因改造的黄豆，对身体比较好。第三，种豆子是毛豆。让我先跟大家分享一个真实的故事。张伯伯今年65岁，住在新竹。他年轻时在工厂工作，每天要搬重物，膝盖用得很凶。退休后，膝盖开始痛，走路都有困难。他的太太很心疼，到处打听有什么方法可以改善。有一次，张伯伯去热炒店吃饭，看到菜单上有毛豆，就点了一盘。老板娘跟他聊天时说，我爸爸以前也是膝盖痛，后来每天吃毛豆，现在好很多了。张伯伯半信半疑，但决定试试看。他开始每天吃1小碗水煮毛豆，不加盐，只加一点点酱油，同时配合每天在公园走路30分钟。3个月后，张伯伯发现膝盖没有以前那么痛了，走路也比较轻松。为什么？毛豆有这样的效果，因为毛豆是黄豆的嫩果，营养价值很高。除了有黄豆的异黄酮和蛋白质，还有丰富的维生素 K， 这种维生素对骨骼健康非常重要。毛豆还含有 Omega-3 脂肪酸，这是很强的抗发炎成分。很多人以为只有深海鱼才有 Omega-3， 其实毛豆里面也很丰富。在台湾，毛豆是很普遍的小菜，热炒店、居酒屋都有，超市也买得到。
冷冻毛豆。但是要注意，外面卖的毛豆往往加太多盐和味精，对关节不好。我建议大家买冷冻毛豆回家自己煮，水滚了以后，把毛豆倒进去，煮5分钟就好。起锅后，只要撒1点点盐，或者淋1点橄榄油和黑胡椒，就很好吃了。需要特别提醒大家，毛豆不是药，效果因人而异。如果你的关节痛很严重，一定要配合医师的建议，不要只靠吃毛豆就想完全改善。第4，种豆子是黑豆，黑豆等于补肾强骨的秘密武器。这个说法在中医理论中有很深的根据。中医认为肾主骨，肾气足的人骨头就会强健，黑色入肾，所以黑豆被认为是补肾的好食物。从现代营养学的角度来看，黑豆含有丰富的花青素，这种成分给黑豆带来深色的外表，也带来强大的抗氧化能力。黑豆的蛋白质含量很高，而且氨基酸组成很完整。对于不爱吃肉的老人家来说，黑豆是很好的蛋白质来源。充足的蛋白质可以帮助修复关节软骨，维持肌肉力量。黑豆还含有丰富的钙质和磷这2种矿物质，是骨头的主要成分。很多人以为只有牛奶才有钙质，其实黑豆的钙含量也不低，而且比较容易被身体吸收。在台湾，黑豆茶越来越受欢迎，很多超市都有卖现成的黑豆茶包，冲泡方便，味道也不错。但是我建议大家试试看黑豆饭。黑豆饭的做法很简单，把黑豆和白米以1:3的比例混合，加水煮成饭。黑豆会让米饭呈现淡淡的紫色，看起来就很有食欲。这样的黑豆饭营养价值比单纯的白米饭高很多。如果觉得黑豆煮饭太麻烦，也可以把黑豆打成黑豆浆，方法跟黄豆浆一样，只是把黄豆换成黑豆，黑豆浆的味道比较浓郁。有些人可能需要时间适应，每天吃1小碗黑豆饭，或者喝1杯黑豆茶，坚持3个月，很多人会发现整个人的精神状态都好了很多。现在我要给大家一个简单的7天计划，让你可以马上开始行动。请大家记住，每天1碗红豆、1杯豆浆、1把毛豆、1小碗黑豆饭。星期一，早上喝300毫升无糖豆浆，下午吃1小碗红豆汤，晚餐配1小碟水煮毛豆，把白饭换成黑豆饭。星期二，重复星期一的安排，但可以把红豆汤改成红豆薏仁汤，增加一点变化。星期三到星期日继续这个模式，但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调整。比如说，不喜欢喝豆浆的人，可以改吃豆腐或者豆乾。重点不是要做到100分完美，而是要养成习惯。如果有一天忘记吃，没关系，第2天再继续就好了。很多人一开始太认真，给自己太大压力，反而坚持不下去。记住几个小技巧，可以一次煮1大锅红豆汤，分装在冰箱里，每天热1碗就好。豆浆可以前1碗泡豆子，早上用豆浆机打。毛豆可以买冷冻的，随时可以煮。黑豆可以跟白米一起煮，不会增加太多工作量。最重要的是要配合适当的运动，每天在家里或者公园走路30分钟，做一些简单的伸展运动，效果会更好。很多朋友会问，医师，我平常很忙，没时间自己煮，怎么办？别担心，台湾到处都有夜市和便当店，只要懂得怎么选，一样可以吃到这4种豆子。夜市怎么点？卤豆腐、黑豆茶、毛豆、小碟，这些都是很好的选择。卤豆腐是黄豆做的，含有丰富的蛋白质和异黄酮。黑豆茶现在很多夜市摊位都有卖。毛豆小碟在热炒摊很常见，点1盘当开胃菜很不错。便当店也有很多选择，现在很多便当店都有五谷饭的选项，里面通常会有黑豆，
素食便当常常有卤豆腐或者豆乾，早餐店的豆浆虽然有点甜，但总比完全不喝好。但是要注意一些陷阱。夜市的炸豆腐虽然也是豆制品，但是用的油可能已经用很多次了，反而会增加身体的发炎反应。卤味摊的毛豆往往加太多盐和味精，吃多了对身体不好。我的建议是，如果真的要在外面吃，尽量选择清淡一点的料理方式，卤的比炸的好，水煮的比卤的更好。可以跟老板说少盐、少油、少糖，大部分的店家都会配合。另外，现在很多超商也有卖现成的豆制品，无糖、豆浆、黑豆茶、毛豆都买得到。虽然营养价值可能没有自己煮的好，但是比完全不吃强多了。记住，改善关节健康是一个长期的过程，不要因为一时的不方便就放弃。只要有心，到处都可以找到这4种豆子。虽然我们今天谈了很多关于豆子的好处，但是我必须很认真地告诉大家，有些情况下你必须马上去看医生，不能只靠吃豆子。第一个，红色警讯，关节红肿不退。如果你的膝盖又红又肿，而且持续3天以上都没有改善，这可能是感染或者急性发炎，需要立刻就医。第二个警讯，夜间疼痛。如果你晚上睡觉时膝盖痛到睡不着，这通常表示病情比较严重，需要专业的治疗。第三个警讯，膝盖变形。如果你发现膝盖的形状跟以前不一样，可能弯不直或者伸不弯，这表示关节结构已经受损，要赶快看骨科医师。第4个警讯，走路困难。如果连走几步路都会痛，影响到日常生活，这时候就不能再拖了。第5个警讯，发烧。如果关节痛的同时还有发烧，这可能是关节感染，非常危险，要立刻去急诊。在台湾，我们有很好的健保制度。如果你是65岁以上的长辈，建议每半年到骨科门诊检查一次。很多问题在早期发现，治疗效果会好很多。记住，吃豆子是保养，不是治疗。如果你已经有严重的关节问题，一定要配合医师的建议，该吃药就吃药，该复健就复健，该开刀就开刀。最后，让我回答5个最常被问到的问题。第一个问题，老人家能天天喝豆浆吗？胆固醇会不会升高？答案是，豆浆不但不会升高胆固醇，反而有助于降低胆固醇。大豆蛋白已经被证实可以降低坏的胆固醇，提高好的胆固醇。第二个问题，糖尿病患者可以吃红豆汤吗？可以，但是要少糖或无糖。红豆本身的升糖指数不高，而且有丰富的纤维，对血糖控制有帮助。第三个问题，毛豆吃太多会胀气吗？有些人确实会胀气，特别是一开始吃的时候，建议从少量开始，让肠胃慢慢适应。第4个问题，黑豆会不会太燥热？黑豆性质温和，一般人都可以吃，但是如果你正在感冒、发烧，暂时少吃比较好。第5个问题，这4种豆子可以一起吃吗？当然可以，而且营养互补，效果更好，但是不要一餐吃太多，会造成肠胃负担。亲爱的朋友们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我希望大家能把这支影片分享给你的爸妈、阿公阿妈，让更多的人知道这些简单又有效的方法。关节疼痛不是老化的宿命，而是可以改善的问题。只要我们愿意改变饮食习惯，适当运动，配合医师的建议，每个人都可以拥有健康的关节。我给大家一个30天的挑战，从明天开始，每天吃这4种豆子，每天走路30分钟，每天做简单的伸展运动，30天后，你一定会感受到身体的改变。记住，改变不是一夜之间发生的，需要时间和耐心。但是只要你愿意开始，就已经成功了一半。如果这支影片对你有帮助，请按赞、分享、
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我们会持续分享更多实用的健康知识，帮助大家活得更健康、更快乐。祝福大家身体健康，关节灵活，每天都能快快乐乐的出门走走。我们下次再见。